梅品维尼到底是不是台独机关枪？当事人李伯章说话了。发出八点声明，否认自己是梅品维尼，还说自己的通讯软体从来没有加过林炳书好友，更声明施暴案发生前不认识林炳书，是林炳书透过朋友致电，希望帮忙发声明。李伯章坦诚自己很笨，相信他了，后来看新闻才发现自己被骗了，深感懊悔，但再次强调梅品维尼的文章不是他发的。第七点声明，自己没有任何派系，而且没在台北市议会当助理很久了。最后说他从来没有跟台南任何一位政治人物讨过工作，反而都是他们主动寻求合作，更扬言要公布放话的人。李伯章跳出来切割林炳书，但前老板似乎也在切割他，强调真的是莫名其妙。因为李伯章被挖出过去曾在立委陈亭妃的妹妹台南市议员陈怡珍那当助理，陈怡珍发出声明说本来要请李伯章处理脸书，结果发现不是如此，所以就请他离职了。从去年离职到现在一直都没有联络，而被爆料曾经找过他当助理的严胜冠也在脸书强调，他只是选举期间的志工，不是他的助理。被点名的通通开始撇清关系，司法机关会帮忙查下去吗？这件事情已经进入司法侦办，我们就依法来查处不法。毕竟现在什么都不好多说，对政治人物而言，网军犹如双面刃，可以载舟也能覆舟。 TVBS 新闻江明翰、刘立雄、韦佳琪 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想扩大国际视野，掌握趋势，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